所谓夜尿的问题，还是你就丢给泌尿科？就丢给徐医师，没有。我的意思是我们女生，尤其是更年期之后，有的时候她有的时候是膀胱过动，就是指她的膀胱一直不停的收缩，她可能有一些神经性的问题，所以可能有的医院是妇产科啦，有的医院是泌尿科，我们可能就会去做更详细的，像一些尿路动力学的检测。那其实女生我反而比较常遇到是一些生产完。或者是说可能年纪比较大，像更年期之后，她的其实骨盆底其实都受伤了，所以她的尿路的结构都改变了，所以这时候她排尿就会变得没那么顺。这种反而是我们比较常遇到的问题。那这样的状况要怎么解决？做手术吗？要看你漏尿的严重程度啊，因为如果轻微的话，现在有很多仪器啊，我不方便讲厂商名字，他们还没找我代言，就是一些可以电流刺激下面的，或者是做一些阴道的雷射等等，其实都是有帮助。对，因为我们身边很多那种宝妈，大家其实最难以启齿的也是漏尿，对，漏尿，对，而且不管你自然是最严重的没错，其实你剖腹也会多少有一点。对，而且这个不分年纪，我曾经有一个患者25岁，很年轻对，他就生了5胎，很厉害耶！哇，从几岁开始生啊？哇，爆笑！这种人可以介绍来我们节目，我们找他来为他设计一集，太想见这种人了。真的，然后他就跟你说，他常常一咳嗽就会漏尿，大笑也会漏尿。我才问他说，你到底生了几胎？都自然产吗？他说我的是生了5胎。你就回去看，你这个年纪生了5胎，看起来也不像啊。归回还是生呀？对，你就发现，我就跟他说，你现在25岁，你儿子18岁的时候跟我差不多年纪耶。那我现在几岁？我儿子18岁的时候我就60岁了。我还是觉得早点30比较好一点的。是这个结论？没有，这是我额外的结论。但是实际上，像大陆他们现在非常重视所谓的产后康复，他们就把重点放在骨盆底肌的问题。那么后来发现说，很多女孩子在产后骨盆底肌出现的问题，开始会出现漏尿，甚至感染的问题，所以他们都朝向产后康复这个问题去前进。其实更年期的感染这件事情，我觉得刚刚大家在讨论到喝水，可是其实我也很想知道这个营养师要怎么劝他的患者喝水。因为呢，很多的人都会说，我就是白天很忙，那回到家我松下来了之后，我才有办法喝饮料不然其他就是像我们一样，办公室点一杯手摇饮，就在这边喝，好，对吧？那你要怎么劝人家喝水？怎么平均喝到这个中间呢？如果你中间真的很忙的话，你就拆在3餐然后在饭前喝。对，而且现在大家都怕胖嘛，其实你饭前喝一杯水之后，你后面吃的东西也会减少。对，所以你如果3餐都300的话，就900啦。那剩下中间有空的时候想要再喝一点，其实我觉得没有这么困难啦。那像我啦，我不是真的很不爱喝水，是因为水没有味道。我可以加那种什么，现在不是有流行什么水果味啊，就那种对，类似像这样气泡水之类，它可以替代吗？其实我觉得可以耶。如果是气泡水的话，我自己也蛮爱喝的，所以是 OK 的。因为它没有甜，对啊 ，OK 的。可是它有味道哦，它有什么味道没关系啊？有什么味道？水的问题比较不好的是，如果它有糖就不好。对，所以如果是气泡水无糖的，那水果片你放几片在里头，其实那个糖释放出来的量非常少，那个我是赞成可以的啦。OK，像我也是喝到没有味道的水，会觉得有点想吐。我不是想吐，就如果给我一杯这样一罐这水放着，我大概3个小时，它大概只有1口，就喝到1口而已，还其他都还在。对，不喜欢喝水。所以我们跟患者说，咖啡水也可以呀，比如白开水里面加一点无糖咖啡，或加一点茶叶，对，或加一点像那种有味道的这种水果茶都可以，就是不要有糖的就可以。了解。那门诊里面遇到最困难就是科技厂的人。他跟你说，他要穿在无尘室里面，我要怎么喝水？我每次只要喝水，我要出来脱衣服。是，这个问题我到现在还不知道该怎么解决。他就可能只能像那个吕梦凡讲的，就是我吃饭，对，吃饭前先喝。对，我是加一些什么青汁粉末啊，也可以。台湾现在有很多很厉害，农会出的很厉害，很多地方都有。那不然就是自己切一些水果，台湾的水果也很厉害，丢个几片，好，不管是什么样柑橘类的，就让它有一点味道，对，让它有一点味道啦。好，那不过呢，其实还有一些生活习惯，其实要请大家真的注意，因为有这些生活习惯的话，你可能就会比较容易感染。周医师给大家一些建议，要小心的。
生活习惯的话，其实最简单，我好像有点老生常谈了哈。其实多喝水还是要讲一下哈。但是第二个是我们其实平常多做一些有氧运动。我现在都其实提议说，像超慢跑这些其实很适合啊。你一天边看电视边做个20分钟，其实你每天的那个运动消耗量就会变得比别人可能多500大卡。你长久下来不容易肥胖，那其实你感染风险也下降了。肥胖会增加感染的风险吗？为什么？这其实是因为肥胖它本身里面会造成我们的血糖增加。血糖增加，第一个它会让我们的免疫力下降，第二个它可能会影响我们的神经。所以我刚刚讲的那些膀胱不好收缩的问题，可能又出现了。我们都知道怎么感染、怎么预防啦，可是就是会反反复复的啊！有没有一个解决的方法，给我们一刀毙命 KO 那个病毒呢？许医师有没有解决反复感染的妙招？第一个就是解决你所有可能的原因，你一定要能够喝，能够排。哦，那假设像有一些刚刚讲这个更年期妇女，就是排不干净啊，不管是男生的攝護腺或女性的膀胱这个比较疲乏，那你就是要解决这些问题。我们有药物，我们有手术，那解决了之后，你能够喝，能够排，能够有水把细菌冲掉，就可以一劳永逸。我有个朋友真的也很会感染，然后呢，他大概每1个月他都会去妇产科报告一次，就是跟我年纪差不多，从20几岁感染到30几岁，他最近不感染了。我说，很厉害，你变了，你怎么了？他说，因为他老了，所以呢，他就决定不再穿紧身裤，尤其紧身牛仔裤。他以前是那种很帅气的女记者，然后一定都是穿超紧身的牛仔裤，然后呢穿马靴的那一种。然后他现在就是整个人从良了，结婚之后就不一样，就没有再感染了，你知道？然后就开始穿飘逸的长裙。曾丽姐，你有没有什么样的妙招？我个人的话，就是先从那个内裤，我就换那种现在不是很流行什么石墨烯的，因为石墨烯单向导湿，它就不会让你会在那里湿湿的。那我除了就还有再就是穿宽松一点，是不是尽量穿裙？对，不要再穿那种很紧的啊，弄到，对，就是要让它透气，对，让它透气。这应该是有用的吧，周医师？这个是有用。然后我补充一个很好的生活习惯，多喝水嘛。不要再多喝水了，我不想再喝对时间。像是女生如果有性行为的话，性行为前喝水，性行为后马上去排尿，这个其实就是一个最好的一个预防的方法。那另外，现在假设是更年期的话，我们可以补充像益生菌，或者是我们可以局部在私密处可以补充一点点的女性荷尔蒙，这其实都是可以预防反复感染的很好的方法。怎么在私密处补充女性荷尔蒙？是注射进去吗？我们用擦的。我们有英文的药名叫 Premarin， 它其实就是我们局部的补充荷尔蒙，这其实就会让我们的阴道黏膜可以重新长回来，然后防御力变得比较强，就比较不容易反复感染。在泌尿科有打那个玻尿酸，对，刚刚这个黏膜长回来，我们也有让黏膜长回来，因为其实这个膀胱黏膜它是一个保护层，那保护层呢，你这个细菌它大肠杆菌有它勾不上去，那可是当你年纪大了停经之后呢，这个保护层变薄了。变薄它很容易勾上去，你再怎么冲就冲不掉，所以我有时候真的反复发炎呢，我们会给它灌注这个玻尿酸，就跟你们打的玻尿酸很像哦，但是我们的分子量有点不太一样，灌注到里面，它形成一个保护层，就好像给草皮把它保护，那草皮就会长起来，黏膜长好了，那个大肠杆菌就钉不上去，就会被冲掉。对，所以这种比较严重的反复的。我们有一些是打的会有效果，还是有解放的，让盘湿动，重新恢复水帘动。对。好，刚刚曾丽姐有想要讲，我刚刚问说，因为之前我就是 MC 来的时候，因为量很大，所以我不但会塞棉条，还会再垫一个那个卫生棉，因为就是不希望这样站起来的时候，它就会滴下来很多，会漏。那所以呢，就常常会感染。那后来我去看妇产科医生的时候，他有建议我装一个那种第3位不具名的。对，第3位不知名的，他建议我装一个避孕器是自费的，然后他就是让你每个月 MC 来的时候只有一点点，一点点哦，就一点点就垫护垫其实就可以了。是，我觉得还蛮有帮助的，因为我后来装了以后就发现，真的感染那个次数就变少了。那因为我现在就更年期就不需要了嘛，就把它拿掉，是不是有这个避孕器嘛？对不对？因为我记得很多女艺人之前他们要去大陆拍戏的时候，他们都跑去装，因为他们不希望在大陆拍戏的时候要一直勤换啊或干嘛的。因为其实妇产科医生之所以会开这个给你，可能不是因为单纯怕你感染，
它是因为你的经血量很大的背后的原因，可能像是一些子宫内膜异位症，长在子宫，你有腺肌症，你的出血量太大，可能会甚至到贫血哦，这种头会晕的这种状况，它才会给你装这种特别含有荷尔蒙的子宫内避孕器。没错。而且现在有新的有皮下的哦，是我也用不到的。啊，可是别人可能还需要，别人可能还需要啦。好啦，最后还是让那个李梦兰补充一下啦，怎么样预防反复感染？除了多喝水之外的呢？对，除了多喝水之外，然后除了蔓越莓之外，其实也是老生常谈啊，就均衡饮食嘛。你食物吃的均衡，然后蔬菜水果这些有抗氧化、抗发炎的植化素的东西多吃一点。然后有没有特别推荐前3个我们多吃的蔬菜水果？我觉得都很好我不会特别偏好哪一个。对，然后另外就是你也可以多吃点鱼，因为鱼油、EPA、DHA 这些调节免疫的。对，所以就是真的又回到均衡饮食。我有听过，就是都市传说说吃海鲜下面会臭，就是都市传说，是假的吗？是假的啦。哦，有一些异样，你要特别的警觉，然后赶快去看医生的。周医师在最后给大家提醒啊。其实关于这些私密处的感染，一定很多人都知道会有分泌物，但是其实我们要特别注意，如果你的分泌物它不只是有臭味，它可能还有带血丝，然后同时你其实生活习惯没什么改变，但是你那阵子却瘦下来了，那你不要高兴得太早。如果你这些东西全部加在一起的话，那可能代表你有一个癌症潜藏在里面。像我曾经在医院就遇过一个39岁的妈妈，她有2个小孩。然后当时其实我们帮她做子宫颈抹片，就已经发觉她有一些癌前病变。但那时候我们一直打电话叫她回来检查，她长达1年都整个人消失，也不接电话。结果之后回来的时候，她癌症已经长到末期了，就是连手术都没有办法。所以最后她40岁带着2个小孩，她就走了。所以有提前的这些征兆，其实一定要赶快去解决。